欢迎欢迎的。我打个钟，我打的腰间不好打。迷你恩生성까지30초남았습니다。多拦截，多拦截没问题啊，多拦截。现在兰博不是兰博啊，现在 AP 英雄多拦截效果是杀一个人回五点蓝，回六点蓝，如果回不了蓝变成回血，变成回三点血。并且对小兵有五点的这个五点的伤害，15点法强，70点生命值。我就不帮你打了，你自己打，我去中了。扎你！还有啊！叫妖精行啊！再这么插吧吧！我扎你！我再扎你！我扎你！哇，是啊！嘿嘿嘿嘿，哈哈哈！哈哈哈！我操，这妖精练人挺准呐、啊！这，哎，早点闪好！这也太背了，这正好这蛤蟆搁旁边呢。哎，他练我就应该闪。我刚才犹豫了，练完我就应该闪现。下回就别犹豫，犹豫就会败北。
中路真是打麻将啊。中路是真打麻将啊。R 技能不是智能施法，对，不要给他设成智能施法了。我估摸着妖精搁这个位置可能是插眼儿了。我们没闪现，万一蛤子来中，我们可能要够呛。所以我们必须得有闪现啊。其实妖精拿我们也没啥办法。他其实挺头痛的。这就挺没意思了啊。그대의영혼이안식을찾기를我感觉我应该能换他们一个，没太操作好。哎呀，这怎么抓呀？真是没劲。点炎为啥没套上啊？哎，摁了点炎没套上，真恶心。
可以，把这妖子杀了，把这蛤子杀了，他妈的让你抓人。这不一直给他拆吧啦，我可不管啊，我可拆了，我可得给他都拆吧了，还拆是拆呀、啊、这嘎、个啊、不拆给他硬拆，给他拆没都给你拆吧了，赛恩怎么是走下来的呢？赛恩有传送，上去待着呀。妖精装备其实一点也不好，只是旁边老有人，我都没办法跟他打，我一跟他打他旁边就有蛤子，我一跟他打他旁边就有蛤子，他怎么 W 又好了，적을처치했습니다你俩是真没劲，真连体呀、啊！哎呦，好烦啊！我他妈上哪都能碰着这蛤子呢。我就没法动，我发现我一动旁边必有大爷，咱就根本就动不了，不让你动，咋不闪呢，闪现也迁坟拉倒吧，不迁了，我帮你把上塔拔了吧，完了，这塔拔不了，这塔拔了，他妈旁边又出人，我是真烦这瞎子，
来个人呐！打一下子，没人给打。你说膈不膈应人？我操！一直搁旁边，一直搁旁边，我去哪他去哪，我去哪他去哪，他就跟我就合体，咱俩是双胞胎。我发现没完没了，没完没了。他连大都没有，等一下开个门。他甚至连个大都没有。你们猜来，我搁后边给你们垫后。小龙来不来？我跟你们说，那瞎子还搁下面呢，跟那妖精一块蹲，我就一直在那蹲我。要把俺们当成突破口，不可能。我蓝炼汉从现在开始不可能再死一次。喂，哎，干哈呢？干哈呢？干哈呢？这来吧，我都不出去。来来来来，莫敢了。你他妈的，你是不当我是傻子？你有毛病是吧你？我给你治一治。就硬蹲。救救救救救救！剩几个人了？得了，剩个尸体拉倒吧。阿군이당했습니다。赶紧把沙漏除了，这样我们就不会被对面给杀了。赶紧出沙漏。哎，上边滑板鞋死没死啊？应该没死哈，死了他就没有双棒了，没死。那是谁死了呢？赛恩死了是吧？他大佑死了，那倒没什么问题。
大龙打不打？포탑이파괴되었습니다포탑이파괴되었습니다학살중입니다为什么感觉我的蓝博大招伤害不高呢？什么原因呢？大招呢？刚才没有好的位置放啊，我就没想放。感觉没什么好位置放，我就没放。没有法穿，那我出一个。不对，人家一个这个收割者加个沙漏虚区也很高啊，都那么出的，现在都不咋出法穿，最多就一个法穿海。啊！我这大招放的这么好，投降了，气死我了！我大招放这么好，你给我投了。